愚者在各自的纽扣洞里觅求乐园，扮演着瞳孔，凝视乐园里的皮囊。你们信仰，于是就给你们信念。行走在虚空之中，虔诚亦像是水滴滴入水中。那些祈求要有光的人呢，必须先去承受暗，而我没有派发天意，你得到的都是自己的命运。只有你相信它是真相，它才能成为真相。